来老铁，今天来一个送好啊，送好太便宜不吃啊，这个好的大龙虾，看看这个龙虾的，这个龙脑先不吃啊，先吃个好的精华，吃个龙虾尾。这个肉质啊特别好，尝尝脑，有喜欢的吗？给个双击吧，这是玉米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